还有一个更恐怖，就是他也是他一开始都看不出来什么，一开始一个博物馆很酷嘛，然后就有很多娃娃这样，他是那个监视器嘛，然后那娃娃突然这样看你看向镜头，看你，看你，朋友，哎，干什么东西？他那抓起来哦，那个回留言就是他们留，没有这更恐怖的一堆啊。